国光帮忙。女生愿意住在我家的话，那是 OK 的。废话，自私家窝，妈宝。当然我会问他的选择，尊重他的选择。你可以接受？不可以长时间。不可以长时间，当然回去度个假 OK。对对，短时间可以。你不能见面都不行吗？哎，不行，不能见面。就是说，婚后就是各住各的会比较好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而且在美国，好像到一个年龄你不搬出去很怪。我还赞成分房睡，就算跟老婆分房睡。各位，班杰已经疯了，他已经走火入魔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干脆分国睡好了。是，我觉得因为这次打击这么大，因为分开睡的时候。其实老婆会维持新鲜比较久啦，那你就分国不是更好了？一个南半球，一个北半球，不是分开睡的话，那干嘛结婚啊？我觉得，同一个屋子就是你有你的房间，我有我的房间，你有你的空间，我有空间。他想法好怪哦。那你觉得？你觉得？我觉得要一起睡。然后呢？这样才会有新鲜感。妈宝，不是，刚刚马来西亚是同意的。对，你可以哦。对啊，就是因为我相信，就是你还没有跟对方结婚的时候，你就已经跟对方的爸爸妈妈就是认识了，对，就是你才会，就是可能要嫁给他的其中一个顾虑，也是因为家人的关系。啊，既然你就是决定要嫁给他，那你也是可以接受他家人的就是想法。所以我就觉得住在一起，然后有一个照应也不错。哇，彼此照应，你好天真，好懂事哦。我觉得还是就是住得近就好了，不要在同一个屋子。而且像我以前在24岁的时候，我还住在家里；23岁的时候还住在家里。然后我在国外跟人家聊天，就我去潜水，跟一个潜水教练聊天，不知道怎么聊的，就聊到说我还住在家里，他开车开这样。你有问题吗？他问我有没有问题？我说没有啊，怎么了？啊，你怎么24岁、23岁还会跟家人住在一起？我说啊，这是很怪，很怪啊！你不是应该成年就应该搬出来？因为我是22岁从部队退伍嘛，23岁还在家里，我24岁我就搬出来了，因为被他讲的我好像很。就是好像那种很依赖家庭啊，什么很怪的这样。因为美国是不可以这样，18岁你就是要 man 啊，自己去闯一片天，要出去了，那你怎么会在家？可是美国的父母也希望你18岁赶快走，不要花我的钱。真的，16岁。国情不一样，每个国家文化不一样，所以说美国的那个年轻人就比较独立一点。对。好，那今天那个跟你们各国的女士们呢，那个聊天非常开心，啊，希望你们都可以找到，不管是哪一国人啊，都是找到你们自己心爱的另外一半。好，谢谢各位美女参加国光帮帮忙，谢谢。